可以开了吗？嗯，你到哪边？这边的还是哪边？电源，这个电源可以关，这个沙轮可以关。嗯。啊，电源可以关，打上。然后把这个天线轮打开。然后把这个夹进去。朝着朝上面，然后把这个松掉。但五毫米的话，档位打到七档左右，然后启动开关，然后两只手拿出来，点焊就完成了。嗯。啊。嗯，那我们把砂轮抛光一下。啊，我们打开砂轮进行一下。Yeah.